哼，简单，哼，开什么玩笑，我可是高玩，迷宫在我面前算个啥。 Hello 小伙伴们大家好，我是魏乐峰小铃铛。 Hello 小伙伴大家好，我是小铃铛，欢迎收看我们最新期的你做我玩系列搞笑，我是认真的。感谢小伙伴的收看，小伙伴观看我们的视频要记得点赞评论点和推荐哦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今天玩的这张地图叫做《新世纪解密》，但它这些关卡好像都是跑酷。哎，好的，看一下。哎呦，啥情况？我不知道呀。哎呦，你有毒吧？别动！我没动啊。这个末地主把咱们的身体吸过去，再把咱们给插死了。他先接受了。你看，你看我，你就瞅瞅你，信不信？没毛病啊，对不啦？一看到他就把我吸过去了，不能看。你自己挪过去的好吗？然后那个作者是明峰跟风尘啊、感谢榆木铃铛小游玩，第一关跑酷，好的呢，请。从这里开始吗？有小木杆、能破坏黑曜石。这边呢打不开，这么多小木杆，从这里跳到这边，钥匙呢呀？你不要去踩那个戳戳行不行？没找到就没找到钥匙，就没找到钥匙，不要弄死我行吗？讨厌，等会儿我分析一下。第一关是在这里，这旁边是第二关，是第二关没错。那哦，我知道了，应该是要跳到旁边去，这里肯定有空气墙，按照作者的尿性肯定是要跳到吧。哎呀，跳到旁边去。哎呀，回耶、你跳过去看。我这跳到哪儿去了？啥东西又把我戳死了？我不知道，难不成从这里跳了？走开，回回个屁，回给我坐着你出来，我给你做一张这种类型的图，你跳一下看。你来试试，你找得着路？啊！这不就过来了？快踢踢我！我，你只要站在那，我就重生不了，我一直死。啊？那这不能踩那个红石灯。我知道了，从这里开始跳，从这里，嚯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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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哼，简单。然后这里这样跳，再跳。等等，那里有个坑，去看一下，说不定有箱子。加油，我在这边等你啊！你是这重生点吗？这边墨子地主，这，我觉得应该是跳这边，幸我觉得没，你有毒吧 ？TP 我，我觉得应该是跳这边。等一下，第三关别踩黑压力板，哼，这个简单。别 TP 我啊，我警告你啊。应该是往这边挪，哼，这个简单嘛。第四关，心跳碎立方，写几个重生点。水的位置在哪？先看一下水的位置，肯定是在。你有毒吧？爬梯子，好，继续往上爬。
OK， 等等，这有个按钮，这个按钮，摁，摁一下。心跳水立方开始，注意别碰到红石灯哦，容易凉凉。哼，又降谱还降谱？看一下，就不打。嗯，你在干什么？你人呢？我在爬梯子呀。有哦，这里有空气墙的，我干。我在爬梯子，我在爬梯子，让我好好爬梯子，谢谢。有空气墙的那里，你踢比我，踢比我，快快快快快快！别动啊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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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先歇几个重生点先，你要么就待在这里等我。嗯，我看一下，从这边。哟呼，是，哎，是往这边没错。我踢劈你，我踢劈你。等等，等等，等会，等会，等会。哼，按照我的实力，我是可以跳下去的。哎，刚刚那个小坑呢？小坑，这个。哟呼，快踢劈我！你不是要跳下去吗？旁边就是水啊！嘿，是这个重生连线。六关迷宫，走。哼，这是我非要右手法则。左手法则。看一下我们谁先找到啊！我感觉找到了的话，还需要什么按钮啊，什么这些的。好，继续往这边转。哎呀，不是我刚刚那边。哎，我怎么感觉我在原地绕圈圈？我他。我感觉我在原地绕圈圈。哎，等会，这里有个坎，再继续绕。哼，简单啊，哼。开什么玩笑，我可是高玩，迷宫在我面前算个啥。看一下这一关是射箭小游戏，肯定要射对，射错的话肯定要狗的，信我没错。幸亏我设置好重生点了，先射下面的就。我到了，我的你习惯跑酷哦，过来看一下第七关，又是跑菜鸟路线，大神路线，开玩笑，我是个跑酷的高玩好吗？耶，等一下，自动上梯，给它关掉。哼，哎呀，我就不应该看你的。哎呀，都怪你，你连菜鸟都当不上，我的天，咋地不行啊？哎呀。哎呀，好吧，我也是菜鸟。嘿，当高玩当了这么久，我当一回菜鸟咋的？说的跟你当过高玩似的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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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去，差一点掉下去了。好，我当菜鸟当烦了，我又来当高玩了。哎呀，这个刀，这个刀，这个高啊，我不当也罢。真的是，好了，怎么要爬梯子啊？就，哎呦，你真的是绝了！我爬了这么高，你不是设置重生点了吗？啊、哦，是啊。傻了吧唧的，哎呦，菜鸟怎么了？哼，菜鸟怎么？等等，这个火，不要！疼。想烫我啊，哼，玩猪舒服特，看你怎么烫我。
按住 Shift， 这个是什么方块？哈，这个菜鸟不当也罢，我是大神。有点脸不露。我从大神这里跳过来的，结束屋吗？呵，感谢玉林游玩本地图，没了。就这，你们两个好短啊，短不拉几的，咋图？你走走走走，你等着，他下去吧你。我从这脸在上边，等一下，我觉得这图肯定有猫腻，再过去确认一下。他们两个加起来都这么短的，我的天！不行啊，这两个人还年轻呢。嗯，我刚不说你的。嗯。绝了，旁边难不成有什么暗道密道什么的？应该不是吧？好吧，好吧，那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咱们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嗯，感谢小伙伴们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